大家好，我是大管家阿改。今天是2022年的2月21号的一个午后，我们大管家托管部门来到了这个美丽的中里湾别墅，是因为我们接到了业主的电话，委托我们来帮他清洗一下中央空调。你看，只是清洗空调，但这套别墅的挑高达到了10米，有将近3层楼那么高。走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大管家为你的房屋管得好，租得快，快来找大管家做省心业主吧。